哎，冰，干嘛？我好饿哦，我们两个都没钱了。不好意思，我刚刚听到你们肚子饿，我这里刚好有个面包，我还不饿，来，请你们吃。先吃先吃。啊，对了，我叫阿杰，我也常常来这里玩，他们都叫我杰哥。杰哥。好，你们好。我一个人住，我的房子还蛮大的，欢迎你们来我家玩，玩累了就直接睡觉，没问题的。你要不要去啊？好，那去啊，去家好了。好好，那杰哥，哎，那我跟我朋友今天就去住你家哦。啊，好啊，没问题啊，那走啊。你看这个冰冰，才喝几罐就醉了，真的太逊了。这个冰冰就是逊啊！听你这么说，你很勇哦。开玩笑，我超勇的好不好？我超会喝的啦。身材不错哦，蛮结实的啊。杰哥，你干嘛啊？都几岁了，还那么害羞？我看你完全是不懂啊。懂懂什么啊？你想懂，我房里有些好扛呀。好扛，是新游戏啊。什么新游戏？比游戏还刺激，还可以叫你单挂。